你们信不信？今天这顿饭我不给钱，你们相不相信？啥意思哦？两次磨合啊？那不是，老板，老板，过来一下。我们可不可以玩个游戏啊，老板？啥子游戏啊？就是我今天吃这顿饭可不可以不给钱的？兄弟，你长得那么称头，你喊我的朋友来吃饭不给钱，我们啷子呢？老板不是，今天我们主要是玩的这个游戏是一个信任惊喜大挑战。你给我一个信任，我给你一个惊喜。我们是一个专业的钓鱼人，然后你再给我150块钱，我去钓的鱼回来全部给你。不可能了，现在吃泡汤的我都万一你那个鱼没钓起来，我找哪去呀？你那个那不是，老板，其实你看啊，我钓的鱼一般要值你这个2-3桌的钱，你信不信嘛？你看我给你看嘛，我们钓的鱼这些，随时就是几十了，还有高档的鱼这些，还可以啊，是吧？你钓得那么多呀？嗯，但是你那个万一你跑了，我啷个找哪个？外面吃泡汤的那么多。老板，你看我这个面相也不像跑堂的人嘛，也不是给不起你这个饭钱的原因嘛。这样，我们加个联系方式，你再转150给我，行吧？我钓鱼，相信我一次，来，相信我。我们主要是要来哟。来，也必须来，联系方式里有，我们建立一个信任，我给你个大惊喜，好，相信我。好的，好。来转，好的，我转你。你这个钱不是给我，我是去钓鱼拿回来给你的。但是好久拿得回来呀？明天。哦，我找不着，我来找你哦。哎，相信我嘛呀，这个说好说好，来，握个手，互相信任一下啊。好嘛。相信你是吧？相信你是我们的没得投资的。啊，你等会儿转给我啊，你转给我。好，马上来。哎，好，那行啊，就这么说定哈。好的。明天给你送来。啊，一定喽。好，OK。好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啊？你看拿了，哎。争取今天这一包饵料钓个几十100把金鱼啊！2号2盖，好4号4盖，这个果仁3盖啊，就是这个香味可以多加一点点啊。先下户必暴富啊！这个钓费这么贵，不弄它一下才行了啊！哎，小伙子，哎，老板，今天能不能钓那么来盘不对头哦？怎么不对头哦？你一天把我老周的鱼钓起来，拿到馆子里去吃摸河又不给钱。今天没得500块钱不准下竿了。500啊！哦，老板，你这个啥情况哥？你这个坐得起价哟，老板儿，那个不行了哎。坐得起价，你拿去外头去吃嘛，那个鱼嘛，哪个吃了都说好。 300嘛，跟上次一样嘛呀。都行，钓几个鱼就回本了你。来，要钓就交费500块。管他的，任务给已经说了嘛，反正是给人家一个惊喜嘛。好，来。你都是惊喜哦，安逸了。你一天把鱼拿起到处去吃摸河。你这个500块钱还要怎么说嘛？我都给了500了，还怎么说啊？好钓嘛钓。那我就使劲钓了，不管我的啊。今天鱼竿就7.2米，主线4.0，子线2.5啊，浮漂是铅2.5扣，前期就不用费铅了，为什么呀？前期本来就没有口啊，因为让这个铅带着这个饵料下落的速度更快，强制性的让我们抽窝，每竿的节奏就很快啊。你看浮漂还没翻身就扬竿啊。 抽到有口为止，直到这样抽到有口为止，我们再回铅啊！抽，到位就扬竿。哎呦，来鱼了，看到没有？窝子里面冒泡了啊！来鱼了！哎呦，真的是看到没有？说完就来口，还没有回铅就来口啊！啥子鱼？哎呀，轻波呀！哎呀，钓的就是这个鱼，这个鱼拿回去搅菜就好搅菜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就是高档鱼啊，真的是。 哎呀，这个鱼看到没有？现在还是不用回铅，因为这个鱼还聚的不是特别多。如果多了情况下，我们再回铅啊，不用急，一定要把窝子给它保持住啊。如果现在你就开始回铅了，那个饵料下落的速度就会越来越慢，越来越慢的同时，我们的频率就会慢，频率慢，那个鱼就会来的越来越少。那。 哎呀，我的乖乖，我就知道这个冲劲大，早点把竿立起来。哎呀，这个1、2斤的鱼当那个5、6斤的鱼，你看到没有？它这个力气好大，但是这个鱼是真的贵啊，这个老板肯定喜欢这种鱼啊。 接的有点高哎，鱼越来越多了，看，浮漂翻身就开始来口啊，但是接不进去，
你看，哎呀，飞签飞签，这个时候就要飞签了啊，就不用飞满了，飞个2/3左右啊，上根大下根小啊，窝量一定要给它保持住才行。飞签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口好大，耶耶耶！我的乖乖，我的乖乖，哎呀！你看这个飞签冲的好凶，这个起锚的力气真的大，它这个1斤多2斤的鱼当那个4、5斤、5、6斤的鱼，哎呀，耶，空了一截，耶，这个是清波，这种出口就是清波啊，空了一截，哎，这个就是高档鱼。小伙子，你那个能钓起得了哦？你是出500块钱我都发不走。今天这个是运气好啊！你说的500了就无所谓的嘛。哎呀，500块钱你还划不来啊，是不是吧？哎，你不要看了，你给我去玩嘛！哎呀，哎，我叫你去玩了，你坐在这里干啥哟？守着我钓吗？守着你钓噻，钓多了那么好嘛。拔起噻，你不要爬呀，拔住！打开呀，打开呀，打开呀，打开！哇！靠，你根儿拽得起哇！你刚直接差点干下去了。喂，这个鱼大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杆子完全没问题啊，硬爬哟哈！多大的直线了？5号直线哈，硬拔，硬砍，看到没有？我240多克。哎，你看就在硬拔，哎呀，哎，我的乖乖，呀，你看，哎呀，哎，这个都下水了，哎，莫把杆杆拉爆个喽。可以。好，很强，给你顶。操，提线慢慢提。我提线要落鱼的高度的，那里几个都是提线就。哇，这条试了，我呀，把脑壳刨出来嘛，这个腰子是80公分的，你看嘛，当然装不下这鱼。好，继续走，我们钓我们的鱼啊。现在我们直接换成8米1啊，因为前期钓7米钓的比较浅，现在我们钓深一点，钓个3节深啊。走你！哎呀，小宝贝儿！呀！我的乖乖！我说8米1翻上去就来一盒。哎呀，啥子情况？哎，这个鱼力气好大！我的乖乖，起来！哎呀，你看这个清波的力气好大！哎，哎呀，小宝贝儿，这个大！小宝贝儿起来！这个应该是翘嘴，因为现在钓的深了。我的乖乖，起来！哎呀，应该是翘嘴。我说，哎，哇，这个翘嘴大！哦呦，这个可以。哦，给，老板，你看我今天没有钓多久嘛，钓3个小时不到我就收了，不钓了，可以吗？免得你下次不让我钓了，我就一次涨，下次你可能要钓1000了，下次不要涨价了，我就不钓了，可以不？哎，确定，下次不涨了我就不钓了，今天。好，给你看一下吧，还是没有好多。没有好多，你那个清波你20多个，哪里清波10多个？我一条就100多。走，弄鱼，来弄鱼。老板，来。兄弟，今天我已经不回来了喂。那你看我像不来的那个人嘛，说都说好了，这个。你钓的啥子鱼好？你看这个鱼怎么能到吧？你清白个嘛？哎，这个鱼可以哈。你那个鱼，哎呀，翘块儿。
还是这个巧克力。那兄弟，你不是亏了我那会儿？哎，说啥子话哟？那不是亏不亏？你既然那么形容我吃你面粉吃的话，你再给我个调回。在嘛那？哎，这个情况必须让你再吃一点，免你那种要不得噻，你那个都亏了那么多了的。不存在，你给我个形容，我说了给你个惊喜嘛。必须先吃一顿，这个不吃不能走。那行吧，那行好。不是不能走。那走吧，走吧，预给你东西。好，要得啊！谢谢你，哎呀。好，兄弟们，没关注的朋友关注一下哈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